今日看国防部会编预算来补助伫军营附近有受到影响的厝边头尾哦，上济是补助1000万。最近哦，又搁修改规定，先增加讲受到影响风险较悬的所在，补助是会当搁增加。一档哦，有涉及超过100日，会当搁增加一成。炮弹会飞过邻家厝，风险较悬的，买当增加一成哦。这个新的政策受到地方人士肯定。国军协助强军的危险强化战备训练，暗哥是大社区的训练，也为当地居民带来无方便。国防部落实敦亲睦邻，要予因津贴的补助。睦邻等级区分六级，上低第六级是100万，上高第一级1000万。另外，初三阁公告修正国军训练睦邻工作要点，按算十六开始实施。新增加受影响安危风险较悬的所在，应斟酌补助的比例。年度涉及天数满100天，应斟酌补助10%，每超过10天，阁增加3%。另外，炮弹飞过面体顶端，会增加10%。有分为公益部分跟硬体建设部分啦。硬体建设部分就是1100%啦，50%，50%。公益的部分就是。人真正都可以利，可以用这笔钱呐、啊。要具体补偿啊，就是说他今天没有办法出海，啊，你有回馈金都是用在公共事务上面，那实质上他没有出海又没有收入，这个根本没有得到实际的那个救济补偿啊。这个部分我们会以后会写得更精准一点。国军睦邻经费也扩大用途，应用在协助环境保护、疾病防治等，也搭着社福运用，包含老人用餐等桥等。暗过屏东九片基地长期在附近海域演练飞弹试射，附近居民当年饱受困扰。九片船长认为，国军展现诚意，暗过补助快到吃袂到。经费来到地方公所，也许真的公所。他们有他们另外要去运用的部分，他们会去分配。国防部针对受补助的地方公所，有居民电控或者是时阵在社区管制期间，政治管制范围有处罚的机制。每一摆减扣10分，会影响补助的等级，所以新条文要求地方公所除了全力配合国军训练任务的达成，也主动协助处理地方的抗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